好開心，第一次可以同亞視合作做嘅嘉賓，我真係好開心，因為佢係我前輩啦，第一啦，第二都係好中意聽佢唱歌。咁今日能夠有機會可以同亞姐合唱你嘅首本，哇！我淨係覺得發夢啊！我都會笑醒啊！呢個好開心，同埋亞姐係一個好 nice 嘅前輩，係對我哋後輩好好咯。係啦，謝謝你。不過我發現呢 ，Simon 他是很有前途的，的歌手，謝謝，因為他的音色很乾淨。就像當初呢，劉老師發現我的聲音，他也是覺得說。我们当歌星的最基本的就是说你的声音的音质一定要很干净，那么唱歌大家都能够听得懂，然后也很好听，所以他是很有希望的。谢谢。哎呀，我挑了几首广东歌呢，我都是觉得他的歌词的意境很好，像这个顺流逆流还有万水千山总是情啊，所以我又在想了，如果还有什么歌曲好听的你再介绍给我，我就学一学，下次再来唱。没问题。我希望未来呢还有更多的演出，因为能够和歌迷们呢大家再相聚在一块儿，那这是很难得的。我希望常常来香港。哎，好啊，这个是最开心我哋，系啊，歌迷又开心，我哋又开心。哦，真的吗？谢谢。咁我就好希望咧能够再多啲机会同亚姐合作，咁啊可以喺唔同嘅地方演唱啦。好啊，好啊，一言为定。好，一言为定。OK， 没问题。